翻开经本第69面第三行最后一句，从"问"这个地方开始。问：何故不就顿人反以立者？这是大师为我们解释了以后，或许有人呢心里面怀疑，为什么不责备那些中下根性的人？为什么特别对于上根励志的人，要责备他这个"就"就是责备的意思。那么前面呢，讲到狂慧，讲的这个妄虚，这些都是我们现在所谓聪明。智慧的人，那么说聪明可以。要谈到智慧则未必。何以故呢？诸位要晓得，佛门里头常说叫八难，就是有八种人呢，都遭了难。遭什么样的难呢？不但就是行政上他有障碍，就是在理解上他也有障碍，这个叫遭难。那么八种难里面有一种叫视之变聪，这就是此地这一段呢，就是指这等的人，世间聪明人也很有辩才，于是仗着自己的这个聪明辩才不肯认真的修学，不肯老实修学，所以这个"答"里面答得好，立者恃才高举，常为远胜顿人。这个就是他这个遭难之因由，就遭难之因由。往往自以为聪明智慧高，结果落空了。真正有成就的都是老实人，都是自己感觉的不如人。常常觉得自己不如人的人，容易成就。为什么？他谦虚，他有点虔诚恭敬之心，这个才是入德之门。功高我慢，不但在学佛不能成就，世间真正的学问，他也不能成就。你看《论语》里面，孔老夫子就讲得很清楚。他说："假如有一个人，他的才华，他的德能，像周公一样，如有周公之才之美，周公是圣人呀。可是他有点毛病，什么毛病呢？恃骄且吝，傲慢，瞧不起人，还给吝啬。"孔老夫子说：“其余则不足观也，这人不必谈了。他那个才华是假的，不是真的。可见他这个骄慢了，世间学术学问都不能成就，何况是佛法？所以祖师大德常常呵斥那个对象就是这一代人。"
聪明立根的人。在注解里面，把这个意思说得很明白。诸位翻开来看，啊，下卷，啊，下卷就是《演义》里面，啊，《演义》第68页，68页最后一行，啊，这就是注解这一句，啊，不究顿人。反以立者，为这事本根，不知理性的，应当何则？开启慧心，破其愚蒙，使由是入理可也。何奈舍彼迂夫反以立者？这个就是问话的人呢，他的意思，这个几句话说得很清楚，啊，是钝根的人，是聪明智慧差一等的人，可是这种人有个好处，老实，啊，着思，啊，执着思，念佛，一天，念一万声，他就老老实实念一万声。念20000声，他就老老实实念20000声，着思着相的来修。啊，对于佛法的理论，这个念佛法门的理论呢，非常之深。啊，正如同古大德所谓啊，唯佛与佛方能究竟。啊，等觉菩萨都不能究明其理，可见的这个道理深啊！你看看，薄薄的一部《弥陀经》，我们念起来，没什么感觉啊。李延池大师这个注解，诸位看看，厚厚的这么2本，这个注解我们讲一遍，我们这是3遍。如果每一天讲，1年就圆满。一年就圆满。我们此地有录音带，335个，啊，一部《弥陀经》呐，是不是把这个意思都讲出来了？给诸位说，那只是《弥陀经》的意思1/1而已啊！啊，由此可知这个道理之深，啊，这个理论的微妙。那么不明理的人能不能往生呢？这是我们非常关心的事情。啊，假如说不明理不能往生，我们眼前困难就来了。啊，那就是不知道怎么办法好了。啊，实在说不明理也能往生。这个我们就放心了，啊，明白这个道理，怎么往生到了西方极乐世界再去学去，啊，直接跟阿弥陀佛学去，这样才能究竟，啊，所以不明理但是往生呢品位也低一点，品位低不怕嘛，反正你已经到了西方世界去了吧，好像读书一样，你从1年级读起没关系，我已经上学了，啊，我能读1年级就能毕业，啊，那个明理的人呢品位高一点，可以插班进去，啊，就是这么个意思，明白这个道理啊，一方面要四持，我们着重在四持，一方面呢就研究他的理论，啊，理论呢能够帮助我们提高品位，啊，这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如果只谈理论不注重事实，
那就是前面讲的了，凡受落空之后，啊，西方极乐世界没分，啊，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学佛，诸位都知道，佛法呢是自始至终啊，都是以智慧为目标，所以应界生定，应定开慧，智慧开了，才能够破迷。开悟离苦得乐，所以学佛就是要开智慧。那么现在我们这个法门呢，似乎不着重开智慧，只着重求往生，而不着重开智慧，所以有一些人呢，误会了，轻视了这个法门。我们禅讲开智慧，那比这个高得多，教也比这个高得多。其实那是误会。智慧从哪里开呢？从清净心开。心清净了，这个清净心起作用，就是智慧。事出世间呢，这些有学问的人，常常都把我们心啊比作水，心水。你看水不动的时候，没有波浪的时候，平静了，它那个作用啊，就像一面镜子一样，外面的境界照得清清楚楚，那就叫智慧。这个心里面起了心水，起了波浪了，起了波浪啊！波浪有没有作用？也有作用，能不能照外面境界？能照，照的是什么呢？照的是支离破碎，不是完整的。我们现在这个心水呀，就是起波浪。这个烦恼重的呀，就是大风大浪；烦恼轻的呢，小风小浪。总是不平静，所以我们对着事出世间一切事、一切理，我们也知道一些，但是不完整。由于片面的，容易发生误会。比如说知道这一面，不知道那一面。执着这一面，而否定另外一面，这就是过失。不能够说面面都看到啊，那就是我们这个心水也起了波浪。这一个法门呢，给诸位说，他注重修定。他从这里下手，这一心不乱了就是定。而且这个方法非常方便。真正的功夫，给诸位说，不是在早晚课。你定上早晚课了，早晨念了一些弥陀经，念了几千声佛号，这个固然是很重要，养成一个念佛的习惯。但是，这种功夫啊，你要能在日常生活当中用得上。你要用不上啊，就给你在学校念书，念学校念毕业了，到社会上没用，所学无用，那不就白学了吗？你要把早晚功课要用在生活上，一天到晚待人接物，起心动念。不要把这个功夫剪断了。
啊，能够将这一句佛号绵绵密密，像《楞严经》上所说，啊，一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啊，意思是心里面有，心里面常常想佛。啊，口里面常常念佛，啊，特别是在烦恼起来的时候，念头起来的时候，啊，这个念头一起来，不管是善念或者是恶念，善恶念都是一样的。为什么呢？都是波浪，都是不平静。啊，只要念头起来，马上就换成阿弥陀佛。这就叫功夫，这就是你把早晚课啊在生活上用上了，啊，功夫就得力了。啊，换句话说，你不会有其他的念头，啊，念头只有一个，起来了，第二个念头就是阿弥陀佛，啊，不叫妄念相续，而叫这个佛念相续。时间久了啊，你这个心渐渐就定了啊。所以这个法门呢，它是修定啊，注重的是修定。特别是在我们现前这个阶段，这是讲真实稳当啊，这个踏实的功夫。他不好高骛远，啊，只求内心的平静。心要静到极处了，智慧就开了。啊，《楞严》上说得好啊，“静极光通达”，啊，那个光就是智慧呀，啊，就通达了。啊，所以念佛的功夫是三个层次。第一层呢，就是功夫成片，啊，功夫打成一片了。这个打成一片，就像我刚才所讲的，啊，你这个心里面念头一起，马上换成阿弥陀佛，啊，立刻就换成阿弥陀佛，啊，这个就像佛号有力量，把你这个妄念扶住了，扶住了，不叫它起来。啊，成了一片。到这种境界呢，就能往生了，西方极乐世界就有份了。啊，那么有一些同修常常啊来问呢，啊，我这个烦恼啊业障太重了，造的罪业太深了，我能不能往生呢？他很怀疑。啊，这一世的罪业，前世的罪业，多生多世的罪业，这怎么办？这能往生吗？如果你常常有这个怀疑，的确障碍你，大障碍。观无量寿经下品下生那一章啊，就是第十六观的那一章里头，佛给我们讲的五逆十恶，临终啊，生念一念都能往生。我想，我们同学们虽然造罪业，还没造那么重啊。问题就在你这个临终了一念呢，是不是佛号？问题在这个地方。如果临终一念确确实实是佛号，
啊，对于这个净土法门能信啊，发愿又肯念呢，那决定往生。莲池大师、藕益大师给我们讲的清清楚楚，我们自己也信得过。所以平时念到功夫成片呢，这就是真正的忏除业障啊，这叫真忏悔啊。注意一下子，什么叫业障啊？心里头有念头就是业障啊，真心无念啊，真心里头没有念头，没有妄念的，这是真心。凡是起心动念都是妄心，妄心就是业障生灭心啊。那么由此可知，你这个念这个佛号啊，就是佛妄念，那就叫消业障，那就是忏除业障啊。念念忏除业障啊，啊，念念定会圆满。还有哪一个法门比这个法门更殊胜的？我学佛30多年了，我没有发现任何一个法门比这个更殊胜。这个是真实不虚。可是理要明白，理不明白呢，虽然能往生，它障碍你的品位往上提升，它是这个障碍啊。它不障碍你往生，它障碍你品位的高下。所以理呀，越能明了越好，不能明了嘛，下品下生也可以吧。到西方极乐世界，再来办这个事情也行啊。那么最好理事均等啊，这个是最理想的啊，定会也能够容易成就。我们再看底下这段注解。可见的这个大师他并不是要舍弃这些顿根的人啊，不是舍弃，他说话特别谈道理啊。那么说凡以利者呢啊，该以顿人自知不如啊，静静自守无骄无事无过无非，这就必定往生了。所以往往啊，聪明人比不上愚人啊，比不上愚人。你看真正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啊，有学问有知识的人少，他障碍多。一般那个不认识字的无知无识的老太婆们，他们都常常很容易往生，他就是这所说的啊。可见的在那个有学问那些人，真是古人所谓聪明反被聪明误啊，比不上老太婆啊。他们是无骄无事无过无非，老实念佛啊，他真往生了。利者不然呢，故义之也啊。就利根的人的时候，他不老实啊，所以他学东西非常的困难啊。虽然有聪明，这个有一点小聪明，聪明没有正用啊，这个是他的缺点啊。所以此地就是
呵斥就是这个意思。我们回过头来再看这个本文啊，就是苏超，苏超这个答的啊，是立者恃才高举啊，这个高举就是功高我慢啊，常为远胜顿人啊，自以为是啊，以为一般人比不上他，说敬畏此书，时之化虎佛救，反落一筹啊，这个意思我刚才都说过，是既必知非毁心念佛，非曰已知时习之耳。这个两句说得太好了啊，不是贬义他，实在是替他可惜呀！啊，这个聪明智慧人肯念佛，品位绝不在中下品，真正可惜。啊，像我上一次跟诸位说的。啊，今天有不少啊，新来的同学。啊，前天没听到。啊，我这一次在洛杉矶，啊，遇到了石清源居士往生，他今年77岁。预知时知，他没有害病啊。他走的头一天，把遗嘱啊写得清清楚楚啊，跟他太太讲，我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啊。他太太不相信啊，说他胡说八道啊。第二天呢，他就去了。第二天早晨很正常，早晨吃早饭啊，到中午他太太给他做了一碗白木耳啊，他也吃了，11:30走了，你看多自在啊。前年我在香港也遇到一个老居士，80多岁，我给你们讲过，他是一个月之前通知常怀法师啊，我相信石清源居士绝对不是头一天才晓得的啊，他头一天告诉他太太，绝对不是头一天晓得的啊。为什么？洛杉矶城市大，虽然有一些朋友同修啊住的距离很远，住得很散啊，自己要不能够驾车的时候没法子通知，我想他一定早就知道了啊，早就知道了，这真的一点都不假了啊，他到西方世界去做佛去了啊。这些人是我们活生生的榜样啊，要真正能放得下才能有感应啊，要真正放得下啊，这是个念佛人成功的人啊。啊，石居士过去在台中也是台中莲社的莲友啊，跟李老师学佛的，不肯老实修啊，不肯放下，那就是自己障碍自己啊。所以大师这一番话啊，对于这个聪明智慧的人啊，真正的爱惜
所以特别教诫我们念佛要着重在四持上，千万不可以治理废事，那就坏了。要知道在末法时期真正成就只有这一个法门，那么在现前这个田夫人呢也是一个好榜样，也许你们很多人认识他，叶曼居士，我跟他认识不久，以前我也不认识他，虽然听说他很有名气，可是从前我不知道这个人，没听说这个人。我曾经听人说，从前他在这个讲解佛学的时候是毁谤净土，把净土说得一文不值。他是个学禅的，我是去年在洛杉矶讲经，他听了一次，以后回到台湾来，他常常来听经，听了之后告诉我，想想很惭愧，大概除了念佛之外没有第二条路好走了。今年我在美国，他也在美国各地方也是在那里讲解佛学，他说跟从前呢是180度的转过来了，完全赞叹净土了，不谈禅了，真不容易啊。净土的成就就是待业往生，刚才讲了，就是功夫成片，这种功夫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得到的，真能成就。禅我看没法子，禅与迷在我看都不可能，也许你要说你没参过禅，我虽然没参过禅，我那个口头禅很高明，禅家里面最重要的金刚经、六祖坛经、永嘉禅师的正道歌、禅宗集、大珠和尚语录，我都讲过好多遍了，所以讲到口头禅那些人都比不上我，我会讲，可是你问我做得到做不到呢，我给诸位说我做不到，我会说我做不到，我跟你讲老实话，不要讲那个是出世间的上上禅，世间的最起码的禅定都做不到，都不容易做到，禅里头最低级的是色界的初禅定，在诸位都晓得，那最起码的色界初禅定呢，离开欲界了，欲界是什么呢？财色名食睡，名闻利养，财色名食睡，这些东西在你眼前，你还动不动心？如果还动心，你那个禅就是口头禅，就是野狐禅，我也会说。你动心嘛，你动心，换一句话说，你离不了欲界呀，三界里头的欲界不能超越啊。由此可知，这个东西不是假的，所以难，真难。
广清法师一生说参禅，你看现在叫人念佛，说是不行嘛，没法子嘛。啊，虚云老和尚，你看他最后开始录，啊，里面90%以上都是劝人念佛。啊，密更不必说，啊，密的是的弊病之多，没有法子估计的。啊，我的老师是密宗上师，啊，我这个佛法根基，是张家大师给我奠定的，我跟了他3年。所以这个密宗里面那一套我完全了解，我不是不懂啊，我也懂啊，我也很内行啊，绝不是初学人能够学的。密语禅好不好呢？好，太好了，太好了，不行啊。要不要学呢？要学。什么时候学呢？到西方极乐世界再学。啊，阿弥陀佛就是最高明的金刚上师，跟他学去，绝对不会走岔路。啊，这条路多么稳当呢！啊，现在在这个世间就找老师。《楞严经》上释迦牟尼佛讲得很好，啊，我们现前这个时代，邪思说法如恒河沙了，啊，妖魔鬼怪，啊，都出了家了，都披上袈裟了，啊，都是以大法师的身份出现在世间，统统是妖魔鬼怪。你跟他学哪有不岔路呢？今天找老师难呐。那有人问他说，那你是不是妖魔鬼怪呢？你难道就真正的善知识吗？我告诉诸位，我不是善知识，也不是妖魔鬼怪。我在各地方讲经，我没有敢自己认为是个老师，不敢以这个身份自居。啊，我们是同学。啊，我们有老师，老师是谁呢？莲池大师。我们这个注解是莲池大师。啊，我们是以莲池大师做我们的老师。我今天在此地跟诸位共同研究老师的教诲，这个老师不差了，就是500年来的时候大家公认的是善知识。我除这个老师还有一个老师，印光大师。所以我们今天说学两个人，学莲池，学印光。所以我们这个读诵研究讨论这个范围呢，限于莲池大师全集、印光大师的文抄。我们有这2样东西，决定可以往生，决定不会误事。所以我跟大家是同学身份，我比你们早学几年，如此而已啊。这是把路认清楚，老师选定的，经人呢？经人我肉眼凡夫我看不出来，不敢。万一搞到碰到妖魔鬼怪，那怎么办呢？不是误了大事吗？
所以今人里面我们没有慧眼选择，我们找古人啊，古人是大家公认的，找古人做老师啊，做古人的私塾弟子啊，这就大致上没有太大的毛病了啊，我们可以放心了啊。所以诸位要问你的老师是谁，我老师是莲池大师，这大家没话说的啊。那么再看下面第三段戒叹啊，这个注解里面呢不难懂啊，诸位自己看看就可以了。随时垂手图琴，一门空望，上古佛化，下夫纪律，今生一计多生，业务而成本物，甘心苦去，束手死门，无咎无归，可悲可痛。这是总结前面的一段意思啊，就是说这些自以为聪明的人啊，不是属于狂慧呀，就是属于盲修，这都是自以聪明智慧的，真真是可惜啊。大师这几句话是无限的感叹啊，前面这个两句注解里头有，在69面倒数第三行啊，这个序里面我们把它念一念就明了了。随时垂手图琴，这是指阿弥陀佛，弥陀慈父终日垂金色臂，戒淫念佛众生，说众生不肯念佛，是垂手图琴也。阿弥陀佛想，你看垂手啊，时时刻刻希望你来啊，你不肯来有什么法子呢？你要肯去啊，要肯念佛。这个法门只要具足三个条件，信、愿、行，具足这三个条件决定往生。可是这三个条件就是这一部经的内容所以我们花上几年的时间认真来探讨这部经是值得的理论明白了方法懂得了，身心发愿依教修行，我们这一生呢，就是在这个娑婆世界的六道轮回里面的最后生最后这一生，来生就不轮回了嘛来生就超越六道了嘛，这个有意义这个才是真正我们这一生呢没空过了。人在世间，这个世间里面的得失是假的，不是真的能够得到西方世界，那是真的，不是假的所以这些真假是非一定要搞清楚，
啊，再看底下，是弥陀终日望众生求生净土，啊，如慈母一门望子，众生不肯念佛，是一门空望啊。这从比喻上说，这个下面几句啊，他从表法上来讲，啊，表法很重要，啊，很重要，懂得表法，才真正懂得这个经典里面的意趣。若越理观者，啊，就是从理上来看，手表体谢之悲，悲心，啊，表大慈大悲；目表照料之智，啊，这个眼睛代表智慧，啊，手是慈悲之手，眼是智慧之眼。同体之悲，不利众生，唯垂首深怨，自然之智遍在六趣，为一门望死。这个几句话实实在在很重要，说明阿弥陀佛与我们的关系。啊，关系如果不密切，我们对他还是有怀疑。哎，你要我到那里去，是什么意思啊？啊，我还在考虑考虑了，啊，别上你当了。先把关系搞清楚，啊，如果这是我们一个亲人，啊，是我们父母，啊，那你就放心了，啊，你就不再考虑了。那么阿弥陀佛究竟是我们什么人呢？他是我们的一体呀，啊，这个话说起来大家很难相信，实实在在不容易相信，啊，但是经典里面所说的话句句真实，绝对不是妄语，啊，如果要把这个事情搞清楚，在这一部弥陀疏钞啊要下相当的功夫，啊，一部弥陀疏钞应该是够了，啊，实在说呢，这些理论呢在华严、法华、楞严、圆觉里面，啊，可是弥陀经这个注解疏钞啊，把这些大经大论里面的经文呢全都引用了，所以你念这个就够了，不要再去搞那些大经大论，搞的是头昏脑胀的，啊，有这个就行了，啊，那么这些前面我们说过，啊，前面讲过，在华严上说，啊，应观法界性，一切唯心造，十法界就上从佛啊菩萨声闻缘觉，下面是六道众生，这个叫十法界。十法界从哪里来的呢？是我们自性变现出来的，啊，阿弥陀佛西方净土不例外，啊，是我们自信觉里面变现出来的，现在我们娑婆世界也是自信变现出来的，
是自心迷变现出来的。我们自心里得有迷雾嘛，啊，所以这就变现佛菩萨的境界，迷了就变现六道轮回的境界。啊，所以你们在这个课诵本里头也读到啊，三世一切佛共同一法身，一心一智慧也，啊，完全讲到自性了。啊，所以从自信里面来讲呢，这就叫同体之悲。啊，我们与阿弥陀佛是同一个本体。啊，今天在哲学里面讲宇宙人生的本体，我们是一个本体，一个根本。啊，所以称之为同体大悲。无缘大慈，缘就是条件，啊，慈是爱护，无缘就是没有条件，啊，这是真正的慈悲。啊，同体，诸位如果还是不太明了的话，我们举个例子说，啊，譬如我们这个手上有个蚊子啊。盯到这个地方咬我们了，啊，左手啊被蚊子咬了，右手啊去赶一赶它，啊，这右手帮了左手的忙了，他为什么要帮他忙？同体呀，啊，我们跟阿弥陀佛就是这么个关系，啊，阿弥陀佛清清楚楚跟我们同体，我们把它忘掉了。我们认为呀，啊，他不是我们同体，把他忘掉了。啊，其实真正是同体。啊，这个关系非常的亲密。啊，他才常常垂手来接引我们。啊，而我们自己呢，迷失了，刚才讲了，忘记了，不承认了。那就是像底下所说的了，啊，徒勤空妄啊，是真如内熏无明，而无明全不顾真如。这个真如内熏无明，就是阿弥陀佛戒引，无明全不顾真如啊。就是我们不愿意念佛，不求往生，这是从理上讲。啊，但是要晓得，理是四之理，四是理之四，理四是一，不是二。啊，明了理了。你才相信这个事，啊，但相信这个事了，理才能通达，啊，这样才能真正做到理事无碍啊。啊，和众生迷惑颠倒，这是辜负了佛的教化。这个上古佛化，这个佛是指两尊佛啊。第一个辜负了释迦牟尼佛啊，释迦牟尼佛教给我们，我们不听呢，啊，我们自以为是啊，这是辜负了佛化。佛教化众生，跟诸位说，它有差等的。啊，譬如这个父母教子女，子女多了，每一个人个性性情不一样，
有的儿子很听话，有的儿子很顽皮，啊，那就不能用一种方法来教他。啊，对于很听话的，就叫他念阿弥陀佛，求生西方净土。啊，这不要操心嘛，决定成就嘛。对于那个很顽皮的，哎，用种种方法来调伏他，啊，很操心啊，啊，也很长的时间才能成就。特别是在我们现代，啊，也有许多同修都知道，佛在《大集经》里面讲得很清楚，啊，佛的正法时期是戒律成就，相法时期禅定成就，末法时期净土成就。我们现在生在末法时期，你要是修净土呢，那就很听话嘛。啊，你要在学禅、学戒的话，那就不肯听话了。为什么发生了？啊，这是辜负了本师释迦牟尼佛。啊，那么同时又辜负了啊阿弥陀佛。啊，阿弥陀佛天天盼望我们去，我们不肯去。一定要明白佛菩萨的苦心啊，就是上对不起佛陀，下呢对不起自己啊，自己要是没有这个机缘，那就没话说了，机缘难得了，真正是像开经济讲的一样，百千万劫难遭遇啊！我们这一生，这真正是多善根多福德，你才遇到这个缘分。啊，确确实实不容易遇到。啊，我们遇到了。遇到了要不肯好好的学，这是辜负自己。所以注意这一点，要多想想。啊，佛门虽然广大，84000法门，你怎么就刚刚好遇到这一门？不容易，真真不容易。啊，所以遇到了就要真修啊，你是不肯认真的辜负自己，是今生一计多生，一物而成百物。那么这个演义里头有一段注解啊，有四行半，我们来看一看。今生遇此殊胜法门，啊，这是真实的殊胜，如久客他乡，乍闻佳信，应当勇猛精进，求愿往生。啊，我们无始劫以来，在六道里面生死轮回，这是我们莫大的耻辱。当时跟我们在一起的，成佛的成佛，做菩萨的做菩萨，我们还在生死轮回，这是我们应当要警觉的。这不说过去生吧，啊，我们就讲现前这一生，我们在同修当中，像我刚才跟诸位讲的释迦牟尼居士，他往生了，啊，他解脱了，他真正离开三界六道了，我们今天没处理啊，
石居士一生在官场上失意，他是光复的时候，基隆的要塞司令。我们彭孟基先生是高雄要塞司令，彭先生官场上很得意，他官场上失意。要塞司令下来之后，就是国防部的高参，一直到退休，一生不得志啊，所以就老实念佛。他现在成佛了，我们哪一个能比得上啊？所以这个得失没有一定的，这一边失了，那一边得到了。他这一次得到是他真正得到了，没有一个人能比得上。这是眼前，在眼前我们的同修，我们要努力的追上，不能落在后面。一定要努力，假如我们往生了还害了一场病往生的，那我们都不如他了，他没害病，这个才不辜负自己啊，他不辜负我们这些老同参呢。搞别的靠不住，这是真的，这是我们眼前看到这么许多例子。所以说应当勇猛精进的求愿往生，是吧？而乃悠悠扬扬默然不顾，岂非大悟啊？这个悟事，这个事是最大的事，生死大事啊，其他的事情在悟了没什么关系啊，这个事情可不能悟。这个事情不能。我们这一生在世间，要把这个看作第一桩大事。什么事情耽误无所谓，这个事情不能耽误。如果这一生误了啊，麻烦大了。这又不为今生之误，今生一多生，一误而成百误。我们这一生如果错过了，你说我等到来生，来生你能得人生吗？靠不住啊。你要想来生得人生，你这一生的五戒十善要做到及格的标准。虽然是你也受了五戒，甚至受了菩萨戒，但是你做的不及格，没用处。难了，太难太难了。佛在经典上说的很多啊，人失掉人身之后再得人身，非常非常的困难。纵然得人身了，有没有机会闻到佛法？你看我们今天全世界40亿人口，能闻到佛法的几个人？不成比例啊。你能够有这么幸运吗？就能闻得到吗？纵然闻到佛法，你能再闻到净土吗？闻到佛法的人也不少，有几个人闻到净土呢？一层一层的淘汰，淘汰到最后啊，没剩几个人啊！所以我们今生遇到这个机缘，决定不能让它空过。过去是，也许我们错过了好多次，这也是啊，再不能错过了。下面举一句古人的话，
来做结论，说古云狭路相逢啊，如不见，这回要见定还难。这就是比喻前面所讲的意思啊，一定要成就，不能够再误。如果不认真的来修学，那你就是甘心苦去，束手四门，无咎无归，可悲可痛啊！啊，苦去就是娑婆世界六道轮回，你甘心六道轮回，那什么法子呢？啊，人生什么意思啊？人生有什么价值啊？啊，今天许多人在那里高谈啊，可论这些啊，谈什么人生的意义、人生的价值？其实说穿了，人从生下来就往坟墓里面走，一天比一天接近，一分一秒都不肯耽误。人生就这个意思，就这么个价值啊，等着阎王来抓你，就这个价值啊，这真的吗？啊，其他的哪一样你能带得去？一样你都带不走啊。换一句话说，哪一个人不是在等死啊？要觉悟啊，这就是束手四门，无咎无归啊。能不能逃出呢？能，肯念佛的人就逃出了啊，真正逃出了阎罗王的掌握啊。你要看看这个，我今年在国外的时间长了一点，我在香港两个月，在美国七个月，所以回来之后啊，听说有些人说啊，我把这个道场也丢掉了，也不顾了，这跑掉了，有很多自难之处。其实大家要肯冷静地想一想啊，你就晓得我这工作是应该做的。特别是在美国，美国没有净土啊，美国也没有人敢说净土。为什么呢？一说净土啊，人家要讥笑啊，啊，为了怕人家讥笑，纵然自己是念佛的，人家问起来还不敢承认我是念佛的。啊，还要说啊，我是个参禅的啊，还要是假话打妄语，充面子。你说有什么法子啊？啊，我到美国去弘扬净土啊，我前三年铺了路啊，所以头一年我也不讲净土，讲迷，讲禅。啊，我会讲，我刚才讲我会讲啊，啊，我讲过，我在美国讲过《金刚经》，讲过《六祖坛经》，啊，密里头我也谈了不少，铺路啊，这就告诉他们，禅与密我都懂，我不外行，啊，教我也懂，啊，去年到那边讲《华严经》，啊，我也懂，今年到那边讲净土。大家没话说了啊！我说你们懂的我都懂啊，我懂的这个你还不懂啊？啊，所以很多学禅学迷的都回头了啊，都回头，有的是完全回头，有的是回头一半，
怎么得回头一半呢？他听了之后才相信，才念佛了。人家问他，那么你那个禅与密还要不要了？说我暂时还不放下，看看试验一下灵不灵，还试验一下灵不灵。这就是回头一半，还没有完全回头。可见的我在国外没有白走啊，确确实实是叫不少人回了头了，回头是岸了。再看下面这段文，这个底下翻过来是注解，莲池大师自己解释的。那么这解释前面这个书里头的文，垂手者，古云扫逆缘之一手；一门者，往生甲母云，如着出而不还，则无一门而忘。这个不必多说，这是垂手跟一门呢，都是有典故的，都是有出处的，今为众生莫于苦趣，我们要紧的要谈这一段，莫。所谓头出头没，苦趣是在讲六道都苦，不仅讲三途，三途太苦了啊！我们今天生在人间，你仔细去想一想，你在这个世间有乐吗？你要说你的世间还有乐，那你是迷惑颠倒。如果你要晓得这个人生是苦，你觉悟了，世间没有乐啊，只有苦没有乐。就乐是什么呢？乐是那个苦啊，暂时的停了一下。你觉得乐了，其实暂停而已。你比如说吧，你一餐饭不吃，饿得很苦啊。到时候给你吃一餐，是不是呢？是，那是药啊，把你这个苦病啊，把它治疗一下。可是再过几个钟点呢，但又不行了，苦病又要发作了，所以又要去治疗一下，这就很苦啊。这个身体是个病身，什么病呢？饿病。你每天要三次服药，一次不服就感觉到不自在。诸位能把这个真正想通了，你就晓得人真苦，没有路。冷了要穿衣服，热了要流汗，苦啊，怎么不苦啊？到西方极乐世界没这苦。你天天不吃饭，年年不吃饭也不会饿。这个自在呀！我们常说为衣食奔波，西方极乐世界没听说这个话，没听说。所以这个是有好的地方，我们要去啊！这个才是聪明人啊！莫有苦趣啊，三界痛苦。
佛远之如垂手伸冤。佛来帮助我们，为我们做增上缘，就好像我们掉在很深的海里面，佛垂手啊来帮助我们，来救度我们。众生被觉何成？佛念之如一门王子，觉是觉悟，尘是尘劳迷惑，众生怎么样呢？违背了自己的决心，这个心呢、随着境界转，尘就是六尘，心随境转呢，苦啊！今天还有同学下午的时候来问我，他家里呀、是供养一尊释迦牟尼佛像，有人告诉他不可以，供了这个佛像啊。是一切的说这个缘分呢，都不敢到你家里门上来了。我说什么缘分呢？升官发财啊，生儿生女这些缘分是吧？说的是这些缘分，都不敢来了。我说谁告诉你的？他说有人告诉我的。那告诉你的人啊，是妖魔鬼怪。你看自古以来或者是现前，多少人家供佛供菩萨形象，一家是事事吉祥如意啊！你们去念那个摩难问世佛吉凶经啊，供养佛菩萨，有什么人不敢来呢？妖魔鬼怪不敢上门啊！他说话的人正是妖魔鬼怪，希望你把佛菩萨像拿掉，他好入门来啊！现在这些谣言太多了，妖言惑众啊！我们自己心里要明了啊。那么换一句风水啊，学佛的人不要去算命、看相、看风水，用不着。学佛的人啊，没有一样不自在，没有一样不吉祥。什么是好风水呀？你看到自己心里很欢喜很满意了，这就是好风水啊，用不着听别人胡造谣言啊，那是真可怜呐、被人家利用啊，被别说的不好听，被别人耍得团团转啊，那才叫愚痴呢。所以不要相信这些啊，要相信自己啊，念念身心清净啊，应当是背尘合觉，这个才对啊。不被境界转，要能转境界啊。缘之虽因，念之虽起，生尘不起，缘世无还，是故佛化也。这是比喻辜负佛的教化啊，不肯回头吗？这个下负啊，这下是辜负自己，凡却有心，定当作佛。这个意思就是说，凡是有心他就能做佛，必定做佛啊。那问问你有没有心呢？你有心
你眼能见耳能听，那就是心啊。既有见闻觉知，怎么不能做佛呢？那么在这里我要告诉诸位，什么叫做佛，这要认识清楚啊。智觉圆满就叫做佛啊。换一句话说，你有圆满的智慧，你有圆满的决心啊。这个圆满是本来圆满，所以佛在华严圆觉里面跟我们讲得很清楚，其他经里都没说，因为这个话佛不常说啊。在这样的大经里面，佛讲真话，一切众生本来成佛，本来是佛啊，本来是佛，你现在变成凡夫了，那就是你违背了你的决心，你迷了。虽然是迷了啊，那么你的圆满智慧、圆满觉性有没有损失呢？没有，决定没有损失啊，决定没有损失，还是圆圆满满的，就是你自己不承认，你自己忘掉了啊。即使你一觉悟啊，依旧是圆圆满满的。既然觉性是本有的，那么我们想想，我们能不能恢复呢？当然能恢复啊。迷妄，迷是妄的，虚妄的，是假的嘛。那么迷呀、啊，一定可以断除啊。迷是虚妄的，不是真的。如果这个迷是真的，那就断不了了。迷是假的，决定可以断啊。若是真的，决定可以证得，自己要有信心啊。所以定当作佛啊。故佛教持名，这就是你破迷恢复你圆觉的一个最巧妙的方法。念佛啊，念阿弥陀佛啊，或者念六个字南无阿弥陀佛啊，这六个字都是梵语啊，都不是中国字啊。说在讲跟咒没有两样啊，密宗持咒，南无阿弥陀佛就是无上咒啊。我讲心经，心经后面不是讲吗啊，是大明咒啊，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是那个咒是什么呢？怎么念法呢？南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是大明咒，阿弥陀佛就是无上咒，就是无等等咒啊。我绝不骗诸位，我讲心经就是这个讲法。南无是皈依的意思啊，阿翻作无，弥陀翻作量，佛翻作觉，所以完全翻成中国意思就是皈依无量觉。那觉就不迷嘛啊，皈是回头，从哪里回头？从迷回过头来，依觉啊，无量样样我都要觉，所以念这一句佛号啊，要样样都觉啊啊。所以这一句佛号是唤醒你啊，时时刻刻都要觉悟啊，觉而不迷。那觉而不迷就是佛嘛
啊，迷而不觉就是凡夫，所以定当成佛了。所以佛教给我们这么一个巧妙的方法啊，于人念我自心，成我自佛啊，这个意思懂得了吧？这个佛号就是自己的心，自心啊，皈依无量觉，是你自己的觉心啊，皈依你自己的觉心啊，所以念的是自己觉心呐，成的是自佛，而不是他佛了。啊，阿弥陀佛，真有这个人，他是这样成就了。他把这个方法教给我们，叫我们个个都成就。啊，而且怕我们还有这个障、有难、啊有困难的话，他在西方建立一个道场来帮助我们，啊协助我们成就。这一个机缘实实在在太殊胜了。而默然不信宁不复及灵狐、啊、对于这个章真真实实的事理我们也不相信、啊、不肯发愿不肯修学，这是真真的辜负了自己、啊、今天时间又到了。Thank you.